各位好，今天我要跟各位分享的题目是复活的能力。在德国汉瑞佛城有一个古老的教堂，旁边有一块墓园，里面有一个坟墓。这个坟墓的主人是一位高傲的贵族，他不相信有死人复活的事情，所以他叫人将他的坟墓用一块大石头盖上，并且在上面雕刻着永远封住，不许开启，写的是1782年。以后有一颗快速的种子被风吹来，落在墓上的石块旁边。经过了一些的岁月，这一颗小小的种子渐渐长成了枝叶茂盛的大树，它粗壮的树根居然顶破了巨大的石块，使整个墓碑都摇摇欲坠。那坟墓一直敞开，直到今天。一粒小小的快速的种子，看起来是枯干，是死了，怎么能够有如此的力量？乃是因为它里面有生命。宇宙间最大的力量就是生命，因为生命能继续的成长和繁衍。根据物理热力学第二定律，所有的东西都向混乱和衰败的方向发展，唯有生命不遵守此定律，因为生命都是来自于神，他就是生命的源头，生命直接受他的支配与管理。所以当主耶稣来到世上的时候，他曾经说，生命在我，复活也在我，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。的确，主耶稣掌管生命，所以要他不从死里面复活也是不可能的。当麦克斯·奥瑞纽做罗马皇帝的时候，那是主后177年左右，他对基督徒发动了最猛烈的迫害，成千的基督徒领袖、虔诚的信徒都被残酷地处死，甚至他将他们烧成灰，投在大河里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怕他们会复活，再来找他复仇。奥瑞纽为什么会这样的做？乃是由于他惊奇于基督徒不怕死的信心。他看到这些在殉道的时候，基督徒还能够高唱凯歌，盼望着将来身体的复活。一颗摘下来看起来是枯干的葡萄树枝，若插在好土里面，就能够继续的生根发芽。一个看起来已经死去的鸟蛋，若放在温箱里面，就能变成一只活泼可爱的小鸟。但是枯干已久的树枝，不论你怎样的浇水，没有受过精的鸟蛋，不论你怎样的扶它，也都不可能再生的。复活是有条件的，就是必须先具有那个重生的生命，作为复活的种子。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，证明他是可靠的，接受并且住在他里面的人就能够得到永远的生命。这生命的能力
能使我们超越死亡，进入永生。希望你也得到，谢谢。